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在今天的视频中，我跟大家聊一聊如何导出并整理你在 Kindle 上的标注和笔记。使用 Kindle 阅读器或者是 Kindle 的 App 来进行阅读的一个好处就是，你可以毫无顾忌的在书上进行标注，还有做笔记。那么如何整理你在 Kindle 上面的标注和笔记呢？通常有两种做法。第一种是官方的导出方式，你可以在 Kindle 的设备或者是 Kindle App 中选择将自己的标注或者是笔记发送至电子邮件，你就会在你事先设置好的邮箱中收到官方给你发来的邮件，邮件的附件就是你的标注和笔记。通过 Kindle 的 App， 比如说 iOS 端或者是 Mac 端的，导出来的笔记就是 HTML 的格式。通过你的 Kindle 的设备，比如说 Kindle Paperwhite， 导出的笔记通常是一个 CSV， 还有一个 PDF 格式。然而这几种格式都是对后期的整理和编辑非常不友好的格式，所以我还是更推荐第二种导出整理方式，也就是通过第三方的软件进行导出整理。目前用的比较多的软件有3个 ：Keynote、Clip、KindleMate。Keynote 和 Clip 是收费软件 ，KindleMate 是免费软件。Keynote 是 Mac 和 Windows 双平台都有 ，Clip 只有 Mac 端 ，KindleMate 只有 Windows 端。3款软件我都试用过，其中更符合我个人的要求的就是 Keynote 这款软件，因为我在Mac 端和 Windows 端都有使用的需求那么下面我就来给大家介绍一下 Keynote 的具体用法。首先启动 Keynote 这款软件，它会给出如何使用的提示。首先是将 Kindle 连接到电脑，连接后我们要选择 Kindle 磁盘中的 myclippings.txt 文件，我们点击进到 Kindle Documents， 然后有个 myclippings， 选择打开，点击完成，然后我们点击这里的同步的按钮，这个时候我们在 Kindle 中的标注还有笔记就会同步到这里，然后你在这里可以选择编辑、删除、分享到微信或者是复制，然后你也可以把你的标注还有笔记导出成 PDF 进行保存，然后它这里还是可以和印象笔记进行联动的。当你绑定了你的印象笔记的账户之后，你的 Kindle 上面的笔记就会自动同步到印象笔记中，这里我就不登录了，大家知道有这个功能就好。好了，上面就是今天视频的全部内容，欢迎大家积极的评论、点赞、转发、投币，长按点赞按钮还可以一键3连，更重要的是不要忘记关注我的频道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